所以来看就是国史馆的这前任的馆长林婉宏落台了后，这個、新的国史馆的这馆长吕方尚已经在今仔日上任了。啊，对着啊民国百年这件代志，吕方尚伊也表示讲，即马中国已经抢要来写这个历史的主导权，所以咱这边有哪有这边的动作。即要接任国民党秘书长的廖廖仪，在去伊总统府秘书长身份主持国史馆新任馆长吕方尚交接仪式。外界关心前馆长林婉宏因为民国百人的争议最后落台，吕方尚不爱讲相关议题，立即提出建国百年重要修史计划，将积极推动编纂《百年民国史通鉴》，为中华民国历史定位。适逢百年之际，我们国史馆应该有一些更亮丽的表现，希望能够编修民国百年中卷，希望能够编修中华民国在台湾六十年。吕方尚更加进一步表示，中国庆祝辛亥百年，正积极编撰相关史料。那家中华民国在1949年就结束掉，更加把台湾定位正做地方史，具有统战阴谋。而台湾长期失去历史的论述权，这是严重危机。国家历史的论述权其实，这个慢慢有点丧失的感觉，这是一个危机了。这个我们自己的历史应该我们自己来修啊。说句真心话，他们多少有点统战的意味了。当然他们修史不太可能客观。国史馆也着手编纂《中华民国在台湾60年发展史》，不过由吕方尚不公开主张，有关228事件无直接证据及蒋介石不下令军事镇压。即阵是国史馆长身份，吕方尚讲会小心谨慎，采纳多方的学者意见，真实呈现这段重要的历史事实。记者：张国德。